11点，等候在 P4 停车场外的人员大排长龙。为了维持现场秩序，穿着防护服的工作人员组成人墙，把人流分散开。在门口的闸机处设置了缓冲区。人流进入大楼后，按照工作人员的指示走上三层，扫码领取试管，再到医务人员处接受采样。核酸检测区仍然在工作中，现场除了大量的核酸，工作人员平均每分钟可以为4人进行采样。穿着不透气的防护服，但现场工作人员